為何人間血流成河？難道晨早收起幾多？不見亦這天又如何？來把經曲折，抗擊風雨滂沱，意境中追尋，其中磨練幾多？崎嶇坎坷不捨不棄，幾多真切經過？無懼跌墮，誰人來為黑夜燃亮星火？神奇實存在嗎？被滅人間苦楚，無負並肩一起走過，同沒萬千險阻，也未退不會怯跟我。將靈魂燃起的讚歌，而誰人竟會不顧生死來封印這劫跟我？願以身相再問這一方世間有盡頭在哪端？只想執你手去把你拯救，偏卻只怕未如願。漆黑會把一切虛撕開，叫夢成為碎片。即使葬身這裡，我都不怕，相信路仍在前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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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前面。